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29号的台股最前线。节目的一开始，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早上美国股市四大指数的一个表现。那四大指数最终都是呈现了一个上涨的走势，那基本上涨幅都落在 1% 到 1.2% 这样的一个行情。因此今天早上台指期夜盘的一个收盘最终是上涨了95点，所以美国股市上涨，夜盘上涨，今天行情我想开高的机会，当然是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疑问，但关键好一样跟昨天一样，是不是会出现开高之后震荡走低，还是说开高之后有往上拉高的一个机会？对于今天的一个行情哦，应该这样讲，我认为啦哈，我先跟大家讲结论，我认为今天的一个行情持续往上攻高的那个机会，相对来讲是比较大的。那原因在哪边呢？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在这个纳斯达克电子盘现阶段的一个表现。好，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一个纳斯达克电子盘开高之后，在高档出现高档的一个震荡。大家或许这样子看哦，会觉得行情好像没有什么太大表态。好，但是我们来看幅度哦，请导播稍微帮我们带进。好，目前是涨了 1.19%， 电子盘涨 1.19%， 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涨幅哦。那为什么会出现这么大的一个行情哦？当然跟美国股市的一个财报是有关系的。细节内容我下午如果有时间我再来去跟大家做细说。我们先来看一下几档指标性的一个个股。好，首先我们先来看这个是苹果，请导播帮我们带进，这个画面可能会比较小一点。目前的那个盘后的价格涨多少？涨 2.97%。 好，除了这个部分之外，我们再来看一家大涨的，这个叫做亚马逊。亚马逊目前的一个盘后公布财报之后是涨了 13.62%。 好，但是两个大涨，那其中伴随着一个比较跌的比较深的是 Intel。 好， Intel 今天在公布财报之后，大家可以看到目前的一个盘后是跌了大概 8% 左右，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财报的一个公布之后，股价表现的利空交利多利空的一个交杂，但整体来讲夜盘这个电子盘是呈现了一个向上的走高。所以你看在95点的那个基础之上，如果说现阶段还要再反映纳斯达克的一个电子盘上涨，当然今天的一个行情相对来讲就会比较乐观。实际上你如果说从亚洲股市的一个角度来讲，我觉得也是一样的一个概念你要发现现阶段南韩综合指数开盘之后它就往上去做走高，那日经指数开高之后有一点点的涨幅收敛，但整体来说了涨的是比那个表现比较中性的那个是稍微比较多一点，所以今天的一个行情往上开高之后再往上拉抬的那个机会我觉得相对来讲是比较大的。那实际上呢，我在昨天的一个节目里面其实也跟大家谈得非常清楚现阶段的一个行情，当然昨天升完息之后出现开高走低，很多人可以告诉你说这个行情就要开始出现什么中级回荡，或者说是短线上面涨多的一个修正但说真的啦其实昨天的一个行情因为在礼拜三的那一天事实上已经有先行去做一个拉抬，所以出现获利调节的一个卖压，我觉得这个也是很正常的所以在昨天的开盘的节目里面，其实我们就先跟大家谈到就稍微观察一下量能，那原则上会出现涨幅的收敛，这都是我们在昨天有先跟大家做提醒的。那目前的 KD 指标当然要进入到所谓的高档的一个修正整理那今天我们就稍微观察一下在往上冲高之后有没有把量补出来，如果有的话基本上还是会有高档钝化的一个机会，那如果量缩可能会再回一点点，但是应该不会出现跟昨天一样那种打落到盘下的这样的一个走势，那这个是整体行情的架构。那到了下个礼拜原则上月均线的扣底今天就会扣底到这个位置，然后下个礼拜一会到这里所以如果没有什么意外的话，最慢在下个礼拜月均线应该会呈现翻阳的一个走势，这个部分就提供给大家做参考。那月均线翻阳之后是不是代表就是说这个行情会开始呈现助涨向上我想整体来讲这个是大家可以关注的一个焦点。好，因此现阶段的一个行情今天的一个指数的一个行情架构大概是如此，那就个股的表现上面你要如何来做观察当然我们先来看因为在昨天事实上我已经有先针对面板族群这个角度去提醒大家，那果不其然在昨天晚上群创它是公布了它的
这个所谓的一个半年报的一个表现，好，当然公布出来的一个结果，第二季亏钱，那累积在上半年，好，它其实也是呈现了一个亏损的状况。我想这个都是我们在之前节目里面其实有提醒大家的啦。好，但重点了哈，我想股价怎么样去做反应，这个才是关键。目前8:45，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群创现在的试搓是接近到跌停板的一个位置，对不对？那稍后我们可以再从这个所谓的一个个股期的一个角度来做一个确认。但是我要跟大家谈的一个概念是在于说，基本上哈，今天如果说以现阶段试搓的一个状况来看，假设哈开盘是跌破10.3这样的一个价位，那你要关注的是它到底弱势的状况是持续做延续，还是说有出现开低之后向上去做走高的一个走势。我想在之前的这几天的一个行情里面，其实还是都会有一些个股它会传出那种所谓零星的一个利空存在，我想前两天的3105的稳茂，对不对？但是你看哦，其实我觉得应该这样讲，就是说当利空反应的那个时间点，它到底最终的结果是什么？它会决定到底行情是要继续往下，还是说有这个所谓的跌升反弹的一个机会。所以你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因为那一天我记得那个时候我们告诉大家嘛，好，150.5这是跌停板。然后那时候我讲到说，如果最终跌停板没有锁住，然后能够呈现跌幅的收敛，站到154.5以上，好，这个代表的就是说行情有回撤打第二只脚的机会，因为毕竟股价其实跌很多了啦，但是整体来讲就要当天收153，好，既没有锁跌停，也没有站到154.5之上。但无论如何，这告诉你一件事情，就是如果我今天的利空消息它不是收在最低点，或者说不是收在一个比较长黑 K 的位置的话，基本上它在隔天它是具备有跌升反弹的一个条件。所以同样的一个逻辑哦，我知道对于大多数的一个投资朋友来讲，这个时候应该这样讲，其实我觉得最好的方式啦齁，就是什么样的股票让你受过伤，其实不用在那个里面一定要靠着这两个股把它扳回来。事实上你可以透过其他的一个个股，用这个资金转换的方式，或者是换股的一个方式去做其他的个股，一档一档慢慢的把这个亏损，把这一档个股的亏损把它补回来。我觉得这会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但如果说对于投资朋友来讲，这个时候其实你已经砍不下手，真的要稍微看一下了，就是我们当时有跟大家谈到嘛，那时候我们举的例子应该是2409的友达，昨天我举的例子是2409友达，对不对？那友达当时我讲到的一个状况是说，如果说你在买在最近期的一个整理平台破低，该出场你要出场，因为这个是培养你对于风险控管的第一步。好，不要说每次股票对了赚一两块，赚一两毛，赚几趴你就把它出掉，但是错的时候你不去做处理。好，这个你把时间拉长，如果遇到像今年这样的一个行情的话，其实你会面临比较高的一个风险。好，但如果说你真的比较远的话，那就是只能够等下一波这个景气循环了。但是我还是会建议大家，就是该处理的时候，趁着价格，应该这样讲了哈，我们先看今天的一个行情怎么去做表态。那原则上如果是黑 K 或者说是锁住跌停的话，那代表股价还有再往下的一个机会。但是如果今天是开低之后没有锁住跌停板，或者是开低之后直接向上去做拉高，原则上以今天的一个行情来看，应该会有跌升反弹的一个机会存在。但是我们还是要告诉大家这样的一个概念啦，就是说不要每次都等到破底之后，很多人都说啊，砍在最低点的一个位置，买不到最低点，然后到每次都砍在最低点。但是我要跟大家讲，就是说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之下，你要开始学着就是对于资金的控管跟风险，这是我觉得今年最重要的事情了。因为很多人其实过去这几年，如果你的股龄没有超过13年的话，说真的，其实我相信你应该没有遇过什么空头行情。不要跟我讲那个85823哈，因为那个速度太快，好，基本上你还来不及反应，它就开始展开反弹了，对不对？所以我要跟大家讲的是说，有一些个股它在走长期的产业景气循环的时候，那个股价的跌势，它会有时候涨势是非常惊人的，但一样回过头来跌势其实也会非常惊人。我想这个是投资朋友可能要稍微比较关注的重点。好，那除了这个部分之外，我们当然一开始都先跟大家，因为今天是多方架构啦，我相信大多数的个股都会涨，好，所以我们都还是先从弱势的个股先跟各位谈谈起。那昨天最弱势的族群是什么？昨天最弱势的族群当然是这个，就是 ABF 载板。好，所以你看，基本上
3189的锦硕，昨天股价是打到跌停板嘛，然后3037也是，然后8046其实也是呈现了一个向下的大跌。好，所以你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做观察的话，基本上齁，这是我一直跟大家谈到说，为什么这个时候你要去不要去太过执着在主流的族群上面。大家或许会觉得很奇怪齁，你会说老师，那主流族群如果没有涨，指数怎么会涨？我告诉各位齁，基本上这个行情现阶段撑住的或者说是比较明确做表态的，它其实放在两个族群上面，一个叫做台积电，另外一个叫做金融类股。齁，所以有时候指数它会失真齁，因为它会让你觉得诶好像行情会再继续做反弹，但是个股的表现上面并不是来这么样的一个一致。那这一些个股因为现阶段在做评价的一个修正的时候，股价有时候其实比较不好掌控说它的一个股价到什么样的一个位阶了。所以你看齁，这三档个股其实目前为止都非常接近昨天应该说整个波段的低点，对不对？那稍后我们可以从那个个股期的一个角度来做出发哦，先来看一下它今天的个股期是不是持续往下开，那往下开开的幅度是多少？原则上如果说不是说开的特别低的话，其实会开始有一些强反弹的买盘存在，但是你要注意齁，因为这三档个股它其实在昨天基本上都是爆出波段大量齁，包括了3037的星星齁，星星没有啦齁，但是整体来讲这个套牢量其实是很大的齁，所以整体来说谈起来大概要花一段时间去消化这一天的卖压齁，所以整体来说假设齁今天的一个行情是出现跌升反弹的话，那在这一根黑 K 的范围当中去做震荡整理，就不能够再跌破这一根黑 K 的低点。好，我想这个是大家在观察 ABF 窄板族群的时候，后续可以比较关注的一个焦点。好，所以这个是今天第一阶段的节目当中先提供这样子的一个思考方向给大家去做一个参考。好，不过我想我们讲归讲啦齁，有时候在做的时候，其实我觉得投资朋友还是必须要有一个人带着你齁，告诉你说应该执行什么样的一个动作，应该选择什么样的一个标的，而不是说到了这个盘中或者说是收盘的时候再看谢老师对于这个股价的一个看法。好，因此我觉得最好的方式就是我们盘中直接带大家该怎么做我们就怎么做。好，所以呢如果说你在这一波的一个行情你想要把握接下来的一个走势的话，这一波的机会投资朋友可以多加把握。那有任何问题或想要加入我们的都欢迎大家可以透过广告当中的电话跟我们的服务人员做联系。第二阶段的节目回来我们就从台指期跟个股期的角度出发来告诉各位今天盘面还有哪一些值得注意的焦点。我们先进广告休息一下，回来之后马上帮各位做解析。陈论投顾谢老师感恩支持大回馈，今天入会全面五折大优惠，今天入会全面五折大优惠，机会难得尽情把握，刷刷线02-2752-5868 2752-5868。陈通投顾三大保证，第一保证正派经营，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作手勾结坑杀散户。第二保证诚信为本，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选持股，持股集中，保证带进一定带出。陈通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带您领先洞悉市场，稳健获利，无往不利。陈通投顾值得托付。02-2752-5868 2752-5868。欢迎回到我们的一个节目现场哦。那第二阶段节目回来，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台指期开盘的表现。目前台指期呢是上涨了138点，来到了14971点。我想这个就符合了我们刚刚跟大家所谈到的，夜盘涨 95%, 但是纳斯达克电子盘又多涨了 1%, 所以你的整体开盘的幅度一定会往上去做再开一点的一个动作。所以整体来讲哦，当然今天的行情我想我们刚刚有跟大家谈到了齁，原则上如果说好，当然我们对于行情下个礼拜的一个走势是比较乐观的，但是整体你还是要回归到技术面的角度来做观察。如果量能不是特别够，好，就是那个还是那种
2000亿上下的这样子的一个成交量的话，原则上涨幅会出现收敛。好，但是这一个涨幅收敛会跟昨天的来做比较的话，它会强势一点，好，不会再出现那种又打落到盘下然后翻黑这样的，应该是不至于啦齁。那所以这个部分今天大家可以比较稍微安心一点的去做一些持股上面的一个操作，因为毕竟除非今天晚上美国股市出现什么风吹草动，好，因为这个有时候总体经济事件比较不好说啦齁。但是如果说就美股的科技财报来讲，说真的啦齁，今天的美国股市即便没有大涨，应该也不至于打到大跌的一个情形，所以下个礼拜一应该会是一个比较中性的一个状况齁。好，所以接下来呢，我想我们就回头过来看在整个个股期的表现齁，我们先等它排序一下，因为早上的那个数据进来的时候它都会稍微卡顿一下齁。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以现阶段的一个情形来看，好，没关系啦，我刚刚其实有看到有先大跌的，我先跟大家讲齁。昨天润泰集团开这个所谓的重大讯息说明会，好，那开出来呢，基本上润泰权要增资，好，因为它的净值，因为它要从那个原本的成本法转回综合公允法，好，所以无论如何啦齁，这是一个会计制度的调整，那会计制度调整之后，基本上它的那个净值齁，润泰权的净值会现在大概第二届净值大概像5块钱，那所以这个当然对于股价来讲会有比较大的压力存在，那它要办现金增资3.7亿齁，这个是昨天的重大讯息的说明齁。但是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很明显的啦齁，因为我刚刚看到个股其实是跌 9% 多，那润泰权的现在的市撮是锁5472张，然后润泰新它其实也是一样的状况，也是锁了5000多张。所以有时候我们一直跟大家提醒，就是说有一些股票你知道它有疑虑还没有化解，或者说是你知道说它的一个股价其实还没有很稳定的时候，有时候不要急着去做，因为或许很多人想说，那我就抢这一波的反弹啊，那买在54.5块，怎么买都拉起来应该都不用担心嘛齁。但是你看齁今天的股价一跌又跌到这样子的一个位阶啦齁。所以整体来讲应该这样讲，就是说当时其实我们告诉大家，就是说第一根打出来的时候，那时候我们有提醒大家，就是原则上再往下应该还有再大幅度开低的机会。那开低之后，当时我们跟大家讲齁，不要去做，不要直接在那个开盘的时候去挂那个跌停板的价位要出，因为如果成交到你的时候，其实基本上也代表那个跌停板要打开了。好，所以那当时我们跟大家讲，就是说你要等它开的时候拉起来，碰到这个缺口的时候，你应该就要去做一些退场的一个动作齁。这个是我们当时在节目里面跟大家所提醒到的一个重点啦。那你看齁，第一天碰缺口，然后第二天、第三天、第四天、第五天，然后现阶段看起来又有一点那种要继续往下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啦齁。所以我是觉得说，有时候投资朋友真的你要去把握住那个持股上面的调节的时间点，有时候那个真的是一闪即逝啦齁，就是错过了，那可能就来就没有再让你再去做一次那个调整的机会啦齁。那这个部分好，不知道为什么齁，今天稍微有点卡齁，它好，我们来再来看一下齁。好，所以回过头来齁，我们来看一下现阶段好，不跑就是不跑。好，所以没关系，我们从画面当中可以看齁，大概几个重点先跟大家做提醒齁。第一个齁，今天新兴的个股期齁，早盘还是呈现了一个开低的走势，目前是跌了 3.7% 左右。好，那 3.7% 呢，原则上它就不是开大跌了嘛齁。所以今天第一个它不会以跌停板来做开出齁，这个是大家第一个要知道的关键。但重点齁，我们一直跟大家提醒，就是说基本上啊齁，这个开出来的一个状况之下，它会破月均线嘛齁。那破月均线之后，今天能不能够出现开低之后走高的红 K 棒齁，这个我想是大家在整个关注行情的时候比较值得注意的焦点齁。因为如果说他们的不能够出现开低走高的一个红 K 棒的话，那基本上股价当然就表现还是会有一个持续下探的一个空间齁。那这个是今天大家在整个这个所谓的一个个股的部分可能要注意的重点了齁。那个XQ 开不出来齁，那我们用其他的那个其他的方式把它开出来齁。我们来看轰天雷有没有个股期，好，
这个部分没关系哈，我们来看一下，就是现阶段我们如果以总量来哦，这个所以你看哦，大家的这个数据都跑不出来啦。好，所以这个好，我们可以看到哈，好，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可以看到，目前如果说以个股期成交量最大的角度来看，好，目前应该是长荣的期货。好，所以长荣期货之前我们在节目里面跟大家谈过，就是说基本上现阶段对于航运类股来讲，好，现阶段对于航运类股来讲，因为它即将要公布所谓的一个半年报，好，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你去想几个问题哈。现阶段其实对于航运类股来讲，我觉得有两个利多了哈。第一个，你看哈，我现在的月均线在这里，对不对？绿色这一条代表的是月均线，现在的扣底位阶在这个位阶，好，所以今天会到哪里？昨天扣底，应该说昨天的位置是89块嘛，今天会剩下多少？今天会剩下84.6块。如果说你把这一天把它剔除掉的话，你去想哈，现在价格大概是90块钱多一点点嘛，哈，所以你从这角度来看，我剔掉的是846，然后加上的是90块，整个值会往上还往下？它整个值其实是往上的嘛，所以第一个它会有所谓的半年报哦，对不起，它第一个它会有这个月均线助涨这样子的一个力道存在。那第二个呢，则是来自于说它的半年报将公布的状况之下，说真的啦齁，你说老师大家都说航运类股下半年很差，其实这样讲是没有错齁，但是我要讲的是说，但无论如何我上半年我赚了快40块啊，对不对？因为我们那时候跟大家讲，就是第二季的 EPS 其实不会跟第一季差太多啦齁，所以如果说也是大概18、19块、20块的话，它是不是第上半年它就接近4个股本，对不对？那无论如何嘛，就是我赚了40几块，理论上来讲，你说股价要大幅度修正的空间，其实我觉得相对来讲应该是比较有限了。那其他的一个个股期的部分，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以目前的状况来看，目前的状况就是好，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友达它的一个行情反而是往上涨的。那我们来看几个重点，就是好，群创公布财报之后，它的股价今天也没有往下去做修正，所以刚刚我们讲就是说我利空公布出来之后，我股价怎么去做反应，但这个还没有确定哦，就是原则上你要去至少它要把底部打出来，它才会有开始出现跌升反弹的一个机会，这个是在大家在整个操作的过程当中，说真的啦，其实之所以一直讲这些个股的原因，是因为我知道有很多投资朋友在里面，但说真的，现在这个股票真的它不太容易帮助你赚到钱，我觉得可能大家要稍微去厘清这个问题啦，有时候其实不要太过执着了。那其他的部分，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今天宏达电的个股期相对来讲也是属于比较有量的一个个股期，那过去我们跟大家谈过，原则上当天啦它会比较容易有波动，因为如果说要去做股价的操作的话，基本上会以个股期先去做表态，然后接下来才是以这个所谓股价的一个角度。那我想这种所谓的一个强势股，因为这一波的一个行情你看啊，我股价如果粘在五日线附近就是整理了嘛，对不对？但是它股价发动攻势的时候，基本上强的状况之下大概都能够守住五日移动均线，只有这一天，你看这一天它是跌破五日线，对不对？但是当天它留了比较长的下影线红 K 棒，那后续的关注重点，你只要关注就是它的那个五日线，如果没有去做跌破的话，我觉得短线上面其实都还是属于续强的格局，就提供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好，那当然盘中的变化有很多啦，所以这个部分其实最终的结果还是要看盘中的状况来做调整，来做决定。那我觉得你等到谢老师这个收完盘之后再来跟大家做分析，可能都稍微比较晚一点，所以最好的方式还是跟着我们一步一脚印，在盘中就能够及时去做一些适时的一个操作。所以如果说你要跟上谢老师的一个行列，我们都欢迎大家可以透过这一次的一个机会，好好去做一个把握。那有任何问题或想要加入我们，都欢迎大家可以透过广告当中的电话跟我们的服务人员做联系。那以上就是今天7月29号的台股最前线。
谢明哲老师声明书，市场上有诈骗集团盗用谢明哲老师的照片及简介，成立 LINE 群组，推荐非本人操作之股票及收取不当之费用。谢明哲老师在此慎重声明，本人 LINE ID 为 @money27525868， Paragon ID 为明哲888Y， 无其他群组，请投资人切勿受骗上当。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